你看，不是走，这两边啥咱没俩地儿，这可能这别人挂在这儿都没挂了，这不也浪荡呢？往前走，看有没有断头啥的，没有。 你到这俩停一下吧，到这俩是不是跨道了？热了，在哪儿呢？热呢。这样跨道了。喂，什么地方的？什么地方的？满家什么地方？喂，满家村啊。 你就晚一点吧，我这边干活呢。我这晚一点，我再给你回电话吧。让他妈这么倒霉吗？还是俺的不？还有字儿啥的没有？ 哎，瞅着像啊！一杆12斤的，那就是咱的了。没有啊？ 他妈跨道线都不留余留呢，真是够呛的。咱这是咱的，这是咱杆。你开车再往前多走一点，看看那啥有没有。有没有？没有。 那个6空的呀，有个3、4米，还不知道他跑2根线，不知道是谁的卷。3、4米啊，3、4米也不够啊。喂，啊，你出来没？没呢。你手有12斤光缆没？有，只能整点。完事我这跨道线刮折了，但两边都没有余留啊。行，放呗。对啊，你跨道50够吗？50够了。50够了呗。够了，完事那啥那。大小道呗，是吧？啊？大小道啊？跨就是一个横跨的，就是那啥那个主干道，但它没多宽，50米够了。够。完事你把你把那啥带。挂线的，对吧？啊，对。完事你啥时候能到？那我先上你那儿吧。那行。你那儿然后再上解放，解放那个他没那着急。那行了，那完事那你就赶紧过来吧。完事大概多长时间能到？我呀，10多分钟。10多分钟？你不信哥，你就往后延半个小时啊。那你快点吧，完事那我就不回去了。好。好了，我就等你啊。来，头给我。我去，我还够不着呢呀。这人行吧？
你问他够他容的不？够了是吧？带了。这样我叫死，完那边你拿那啥，直接就干过去就完事儿了。这卡全干废了。你先揉那边啊！你先揉那边，那边都现成的了。给这些全归拢一块儿，哎，对。哪个？就上面这是紧的，上面这是紧的。你底下这个钢线是和那几个线都直接这么一搂呗。上面最紧的是咱的。这上面穿出来啊！来整一下，来，看能进去吗？怎么整啊？哎。丹顶大约有1米多高，通体黝黑，3足坐落于地上，顶身左右没看见。龙头的通火口，能够保证炼丹师的火焰可以进入其中。而在顶盖中央，则有一个拳头大的孔洞，那是用于投入灵药与收丹的地方。整座丹直溜不行吗？这铁丝啊！直溜呗。看起来古而又厚。以前那边康饭没放过。望着这尊卖相不错的丹顶，灵仙满意的点点头，随即来，再往里去。气凝神，盘膝坐好，深吸了一口气。灵仙双手朝上，心念一动，2股银白色的火焰自他双手上浮现，而后他将双手紧贴在哎呦我去！啊，直接上来就出圈了，那跟这掐谁啊？掐吧。啊！直接转了。我去，那还过不去呢吧？啥那个不低，是那啥那个他那个线低。完了谁让他妈到这会儿还给咱那线刮了？你啥玩意儿呢？然后你那根没给他挂呀？啊，整不上，那不我的，那就不管他了。哎呀，不对呀，这个蛇这怎么有余流啊？怎么挂他那杆上去了呢？这有余流啊？啊，怎么挂他那杆上去了呢？这玩意儿？你等会儿我把这俩归拢归拢的。
哎呦我去！能搁那边够着吧？拽！等会儿你慢点拽。咱慢点拽。还不够啊？够还别拽了，一边留点儿。我不要去。哪个？这边这个，钢线底下咱压着钢线。钢线底下压着钢线。我这边没。长里头了，长里头了。你不它底呀？上不来的。这个拉掉你不上来了吗？上不去。对，没那么高，仅上面这钢线是咱的，它上不去了。这高度就这样了。我操，什么玩意儿啊？你拽啥呢？它这指定绑着呢，你别拽了，你拽一拽一晃的我这边，你拽不下来。哪边它也拽不动，它绑那玩意儿，它那玩意儿能拽动吗？对你这回你这少容一个包，我也少摔点儿，你也少容个12斤的。对，就是这个懒废了。不是这他妈的鱼流给绑人杆上干什么玩意儿呢？你可别乌鸦嘴啊！咱俩呢，那头走挺老远，这头走挺老远，一点鱼流没看着，谁合计他妈挂人杆上了？啊？怎么往上翻？往上翻一翻，翻不了了。我给它带树芽上吧。啊，咱上不去，咱紧呐。他这回带树芽上了，咱这个长里头了。啊，另外一个它高度也没那么高，不是高度没那么高，就是这个钢线抻的太紧了，你提也提不了多少了。要不然它那个不让它这松啊能往上提呀。这是长里头了。他这个正常不超高都够，你看刚才那几个大车过都没事儿。那还有啥大车能刮它？超高车呗。那老大高的。超高的都装货装高了的。是集装箱都是。集装箱过去了，你就怕他把它装的再多点儿。集装箱肯定是不是超高的。对，集装箱的刚才不过一个集装箱没事吧？擦边儿。没擦边儿，上边瞅的还不少呢。我在下边瞅的擦边儿。来一个。你得把那先拿出去。这几个，这个跟个大长辫似的，是这意思吧？
那儿。喂，现在在家没？没在家呀。没在家呀？那你这有半拉邻居那个他能电话没？你问一下看有没有呗。哎，行行，哎，我麻烦啊。哎，好嘞。哎。好。这还要吗？这个再买一下呗。喂。喂，你给那个建阳这边打个电话吧，这边接完了。啊，我正打着呢。那啥，有用户告诉我了，完我这边。有用户说好了。啊，有用户说好了。那行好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这今年事儿实在是太多了，常看我视频的网友都知道。这今年这光修主干线就修了好几回了，不是今天这村没了，就是明天那村没了，有时候还统一都没了。哎，实在是闹心呐！这老百姓这体验不好，这名声他也跟着不好啊，你们说是不是呢？像今天这个刮车这个，这也气人。那么老多根线之中，只有一根是我们的光缆，剩下都是别人的。而且我们那根就是钢脚线打的是最高的、最紧的，可偏偏就把我们那根光缆给刮折了。你像下边那根钢线都油成啥样了，还有那个光缆一堆都在下边呢，哎，都没事，就把我们那个刮折了。你说气人不气人呢？哎，另外还得吐槽一下工程队，这活叫他干的。你说那预留，你放人家杆上干什么呢？你就放咱自己杆上，那我何必呢？当时我直接就给放下来，直接融就完事了呗。这可好，又浪费了50米光缆。哎呀，拿那卡子卡完事之后，想拽都费劲。得了，搁上边搁着吧。哎，这活干的愁人。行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